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俗话说，咳嗽不忌口，忙顿医生手。前两天路过一个诊所，里面的人黑压压一片，都是阵阵咳嗽声。冬季天气干燥寒冷，中老年朋友体质相对比较弱，更容易受到寒冷天气的侵袭。感冒咳嗽的情况时有发生，咳嗽如果不能及时缓解，久而久之就可能发展成为更严重的肺炎或者支气管炎，给生命健康带来严重的威胁。近日有新闻报道，一位退休教师因长期咳嗽未得到有效治疗，最终演变成慢性支气管炎，不得不住院治疗。中医认为，咳嗽主要是由于肺部受寒、痰湿阻塞、外邪侵入等原因导致的肺气上逆。肺属金，寒冷的冬季容易伤及肺经。冬季咳嗽的调理应以温肺止咳、润肺化痰为主。在中医食疗理论中，通过食物的性味归经，可以对应人体的脏腑，达到治疗疾病的目的。百合在中医中认为具有益胃生津、提高免疫力的功效，对于脾胃虚弱导致的腹痛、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以及口干口渴、咽喉肿痛的人来说，用百合搭配这几物具有非常好的养生作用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先准备20克百合。百合是一种很常见的食材和中药材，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多种功效。它具有清甜的味道，被誉为养生佳品。百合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肺止咳。百合含有淀粉、离子等多种营养成分，具有润肺、清热化痰的作用，可缓解干咳、痰多、喉咙痛等呼吸道症状。第二，养心安神。百合中含有多种氨基酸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可以平衡神经系统功能，具有安神、舒缓情绪的作用，有助于缓解焦虑、失眠等问题。第三，滋阴养颜。百合富含多种抗氧化物质，比如多糖和维生素 E 等，能保护皮肤免受自由基的侵害，延缓皮肤衰老，保持皮肤的弹性和光泽。第四，养胃益肠。百合含有一定量的膳食纤维，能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粪便体积，缓解便秘，有助于保持肠道健康。第五，清热解毒。百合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能够减轻炎症反应，对于一些热病和感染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第六，健脾养胃。百合这种食材含有大量的果胶和天然离子，这些物质对人类的胃肠黏膜有明显的保护作用，而且它能补脾健胃，提高肠胃消化功能。平时人们出现脾胃不和和胃炎以及胃痛和消化不良时，都能多食用一些百合，能让症状尽快好转。百合清洗干净，用水浸泡10分钟，接着再准备一朵新鲜的银耳。银耳学名云耳，又名白木耳、银木耳，是一种常见的食用菌，它具有丰富的营养成分和多种药用功效，在中医学中有着悠久的历史。银耳是一种纯天然又名贵的滋补佳品，有着军中之冠的美称。银耳既是比较常见的营养滋补佳品，还是一种强筋壮阳以及延年益寿的补药。银耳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肺止咳。银耳富含维生素 B、锌、钙、铁等多种营养物质，具有滋养肺胃、润燥止咳的作用，能够改善干咳等肺胃气虚的症状。第二，增强免疫力。银耳中含有丰富的多糖类物质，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提高机体抗病能力。银耳中包含的维生素 D 有效防止钙的流出，对人体的生长发育很有帮助。另外，银耳含有大量的锌等微量元素，可以增加人体机能，对抗肿瘤的免疫功能。第三，润肠通便。银耳还富含膳食纤维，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粪便的体积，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有助于预防便秘和痔疮。第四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
银耳还具有调节血脂，能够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的含量，预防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5，抗衰老。同时，银耳中含有比较多的胶质物质，这种物质能够帮助皮肤锁住水分，增强皮肤的保湿能力，有助于抗衰老和保持皮肤的光滑细腻。第6，扶正强壮。银耳中富含大量的蛋白质、脂肪和17种氨基酸、多种矿物质以及甘糖。银耳价值非常之高，是具有强筋壮阳以及延年益寿的作用，是一种天然的纯滋养补品。第7，美容祛斑。银耳中富含的天然植物性胶质元素可以达到润肤、美容祛斑的作用。第8，减肥。银耳中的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胃肠蠕动，降低脂肪的吸收，具有减肥的效果。银耳清洗干净，把它剁碎，剁碎好的银耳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富含维生素 C 和果胶，是对肠胃非常友好的水果。果胶这种水溶性食物纤维能够减少肠内不良细菌数量，帮助有益细菌繁殖，有助解决冬季常见的便秘和腹泻问题。第2，冬季养生以润燥养肺为先。中医认为苹果具有润肺补气的功效，有研究指出，在排除其他影响后，苹果能延缓肺功能的下降，而且在戒烟人群身上体现得特别明显。也有研究指出，吃苹果有助于预防哮喘以及过敏引起的呼吸困难。而且苹果富含天然抗氧化剂成分，能预防心脑血管疾病，还有缓解秋乏补脑养血、凝神安眠的作用。在冬天容易失眠，也建议多吃一点苹果。此外，苹果所含的果胶、钾、酚类、黄酮类物质对降低高血压、高血糖、高血脂均有辅助的作用。苹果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苹果丁，切好的苹果丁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温馨提示一下，煮银耳加热水出胶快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枸杞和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个润肺止咳汤就做好啦。煮好之后，把它盛出来碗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食用。百合可以疏散风热，配合苹果能增强润肺的效果，适合风热引起的咳嗽。通过日常食材搭配达到润肺止咳的目的。除了饮食方法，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适度运动和避免寒冷刺激也同样重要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